哎，这超恶心哎！刚里面给他晒哎，然后跟客人说东阿油莲花。这个客人特地从五股来找我，他跟我说，其他行甲人去讲东阿油莲花，这内底给他晒，你看一下，都是烂泥巴。你知道东阿油莲花会发生什么事情吗？换龟头的啦，这个东西要不要换？客人也是问号，他不懂车，他也不知道要不要换，但他看了影片来找我，正常他就是透过刹车油在传递，现在里面都是烂泥巴，那你觉得刹车系统会正常吗？还会影响刹车系统的寿命，严不严重？严不严重？严不严重？刹车油是需要定期更换的，它可以延长刹车系统的寿命，而且会让刹车的灵敏度恢复正常，帮客户省钱跟顾及他的安全是最重要的。机车健检。找天生，我在万华等你来。